六人同是金鹰女神，其中四人都发展的大红大紫，他俩却被观众嫌弃。金鹰女神这个称号其实真的很有分量，她不仅是当年极高人气的一个代表，更意味着行业内对她未来的极度看好。她的挑选标准是近两年在电视剧领域异军突起，同时相貌人气和口碑俱佳的新生代女星。这样标准的女星，如果没有意外的话，未来真的是一片坦途。目前在娱乐圈中获得金鹰女神这个称号的仅仅只有六位，分别是刘亦菲、李小璐、王珞丹、刘诗诗、赵丽颖和唐嫣。毋庸置疑，当时的他们是极火的，那么未来的他们是否也是如此呢？事实证明，不是。他们六人中的其中四人是真的一直很火，名气稳定且口碑良好，到现在也不负女神这个称号。但是另外两人就有些惨淡了，一人是被另一位实力女星给压得抬不起头，另一人则是在感情婚姻生活上除了岔子，名气是有了，但是人设全面崩塌，被观众极为嫌弃。他们是谁呢？一起来了解一下。一直很火的女星自然是刘亦菲、刘诗诗、赵丽颖和唐嫣四人了。刘亦菲自然不用说，在电视剧演够了之后就跑到影视圈刷美感，因为颜值高资源好。所以她在多部大制作电影中都有出演，虽然演技比之其他大咖略有不足，但是人家颜值高啊，把所有的不足都给补了回来。不仅从来没有拖作品后腿，反而是吸引票房的一个点，谁让这么多人都喜欢这位神仙姐姐呢？刘诗诗的发展自然也不差，作为在颜值气质上能和刘亦菲比肩的女星，刘诗诗单凭颜值就刷了足够的好感度，何况这位还在演技上可圈可点。她在感情上义无反顾地选择了大她好多岁的吴启隆作为老公，勇敢坚持和执着成了她的形象代名词，如今她也开始朝向影视圈发展。在感情上没有绯闻可吵的她，未来显然更加清晰明朗。而且可以肯定的是，当有一天她怀孕的消息传来，绝对会引爆全网的关注。赵丽颖就更加不用说了，从不火的时候就是劳模，如今火了之后更有变本加厉的趋势，每年那么多优秀大女主作品上线的她，肯定会在红的道路上越走越远。如今她的问题绝不再局限于事业，而是在感情生活上，粉丝们爱她太深，都希望她能找到一份幸福的真爱，但是真爱难寻啊。如今颖宝已经30岁了，再拖感情上也拖不了几年了，那个时候对她来说才是真的考验吧。唐嫣在今年绝对会成为热点话题性人物，谁让她的男友罗晋在今年的作品有些多呢？远的不说，就说罗晋和郑爽合作的《为了你我愿意热爱整个世界》，
这部剧是唐家三少和他妻子的恋爱记录，将会甜得发齁。郑爽和罗晋足够让唐嫣醋意满满了。当然，在这份醋意之前，他会先和罗晋撒波糖，因为唐嫣和罗晋主演的《归去来》在本月中旬就会上线啦，是不是很期待？很火的金鹰女神就是以上这四位了，那么不火甚至被吐槽的两位也就出来了，他们就是王珞丹和李小璐。说王珞丹不火会有很多人觉得不服，毕竟人家的电视剧作品《急诊科医生》不是才热播不久吗？而且去年的跨界歌王中，王珞丹还演唱了多首歌曲，人气在线的呀。可其实也就那一阵，为啥呢？有网友表示，是因为那阵子白百合出了事。但真就单单是因为白百合，王珞丹才红不起来的吗？这一点是无法认同的，因为了解过王珞丹就会发现，她其实一直不火，除了表现得有些傲然之外，还是因为她情商问题，说话有点不好听。举个例子吧，当年她主演的电视剧《杜拉拉升职记》热播，于是就有主持人问他觉得和徐静蕾的杜拉拉有何不同，他回了一句，年龄不同吧。这不是挑事吗？自己年龄小说人家年龄大就是了。后来王珞丹还打电话跟徐静蕾道了歉，也是够可以的了吧。而且还有一次他接受采访，主持人说最近出现很多新人，他接了句孙俪是吗？孙俪是新人。所以王珞丹的名气一直处于下滑的状态，不少网友都确实吐槽过他。当然，这也另一方面突出了他的那份直白和自由，所有真的有很多人爱他的这份至情至性。在娱乐圈这其实算缺点，但是在生活中她很让人喜欢。至于另外一位被嫌弃的金鹰女神李小璐，那就更加不用多说了，纯粹属于自己做的，起码从目前的一些公开信息来看就是如此。李小璐其实之前事业和名气也都是下滑的，可是后来嘎乃亮带着女儿甜心上了一档综艺节目，甜心名气大振，带了父母俩名气也都升了上来。李小璐无疑成为了众人羡慕的对象，一个很爱自己的老公，一个漂亮人气高的女儿，妥妥的人生赢家。但是奈何突然被爆出了出轨传闻，直接就毁掉了所有的美好和梦幻。如今又岂只是被人嫌弃吗？以上就是六位金鹰女神的现状和发展了。潜力最大的无疑还是赵丽颖和刘亦菲，毕竟前者作品不断，后者已经要准备名扬国外了。不知道你对此怎么看？